可以抱一个吗？你以前说男生都是笨蛋，结果你现在整天跟林依晨混在一起是什么意思？之前一口口声声说为我好，一直阻止我跟庄浩洋在一起，原来背后原因根本就是你自己喜欢他嘛？不是这样的，我一开始是真的想要保护你。少恶心了，我诅咒你！贝贝，我真的很爱你。不要不要不要！你要勇敢啊！这跟勇敢有什么关系啊？